经过不用任何人工翻炒就能自动做出各式美味佳肴的烹饪锅吗？你又能想象到这个锅做出来的菜让名厨甘拜下风吗？你又知道什么锅做出的米饭香甜可口晶莹剔透？请收看外发明寻锅记。观众朋友您好，欢迎收看今天的我爱发明。今天的我爱发明依然由我和彭老师来为大家主持。那今天我们这期节目呢，是要跟大家讲讲关于吃的这个话题哈。我们知道民以食为天，尤其咱们中国人那是非常讲究吃的，这个八大菜系哈，据说现在还有各种小菜系都出来了，就是这个烹饪方式是多种多样。但是现在随着我们这个生活工作节奏越来越快，好像要做一顿这个家常菜好像是很奢侈的事情，没有时间。我不知道彭老师的手艺怎么样，是不是也会经常做饭？偶尔做一做饭。另外呢，我从另一个方面考虑，一个是没时间，再一个呢，手艺也不好，所以要真想做吃点好的，你只能到外边去。所以呢，就是又有人产生这样一个想法哈，能不能生产一种锅？这个锅呢，就是一摁按钮，盖上盖，自动的就能够把这个菜烹调好，然后美味可口。有没有这样的发明呢？还真有，我们今天就来认识一下这样一口智能锅，去看看。发明人林志鹏，发明项目自动烹饪锅。今年40多岁的林志鹏曾经是个自动化专业的工程师，自从20多年前孤身来到北京，就一直忙于工作，吃饭的问题都是在食堂和餐馆解决。但是喜爱烹饪和美食的他，一直希望吃上自己亲手做的饭菜。但是长期的独立生活和忙碌的工作，让他这个愿望很少得以实现。久而久之，他就萌生了自己研究一种可以自动炒菜烹饪锅的想法。林志鹏经过研究发现，人们炒菜做饭最复杂的部分就是人工操作，而要想摒弃这一人工部分，就必须要让自己设计的锅能够自动获得烹饪所需的火候和温度。也就是说，要让各种食材都要在一口锅里不用人工参与的情况下自动获得合适的加温条件，从而做出符合大众口味的饭菜。于是林志鹏就设计了精确测温系统，而后根据每种类型的菜系自动设定炒菜过程中每道工序的火力大小，最终实现炒菜全自动一键完成。于是自动炒菜烹饪锅完成了。那么自动炒菜烹饪锅效果如何呢？我们决定让林志鹏炒一个芹菜炒肉来试一试。这是我们最早发明的那个第一代的自动烹饪锅，想吃清蒸鱼，哎，再按一下清蒸鱼啊，想炒菜，在这有这个菜的这个键，还能熬粥、煮面条、蒸包子。我们是希望这个东西就跟个宝葫芦一样啊，你想吃什么有什么。别看芹菜炒肉是个比较简单普通的家常菜，但是我们都知道，要想让这道菜做得好吃，就必须把里面的肉丝炒熟，而且同时芹菜不能过火，更重要的是葱香味必须爆出来，而且葱花不能炒糊，一般炒菜时就必须不断的翻炒。而这次林志鹏把葱花、肉丝、芹菜等都放到他研制的烹饪锅里面，重要的是在整个炒菜过程中不能有任何翻炒动作。那么这个烹饪锅加工出来的味道怎么样呢？好了吗？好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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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哈。咱们看一看啊，你看没有，来块肉，颜色也非常好，对，是吧？嗯，鲜嫩。嗯，经过记者品尝发现，用自动烹饪锅做出的芹菜炒肉，肉丝很嫩，芹菜也炒得清香可口，而且没有糊锅现象。那么他
到底是怎么做到的呢？秘密就是它有一套精准的测温装置。那彭老师，它怎么样实现这种自动控制呢？能不能跟我们演示一下它的原理？自动控制呢，主要使用的是温度传感器。在这儿呢，说这个温度传感器，大家可能印象不是很深刻。我这儿拿了一些，你可以看一看。这个是一个传感器是吗？温度传感器。哦。它呢可以把温度控制在一定范围内。哦。为了说明这个问题呢，我们在这儿呢也可以给大家演示一下。嗯。你看这个电路很简单，这儿搁的就是一个温度传感器。嗯。那么，把它接在电路当中，电路当中还有电池，还有灯泡。嗯。现在这个电路是通的，所以我们看到灯就亮了。对。如果说我用火去加热温度传感器，你看这个电路会发生什么现象？招一下它。加热，这样它这个传感器里的温度就在升高。灯灭了，有东西断开了。对，里边就断开了。哦、但是呢，我们不给它加热了。随着它的温度的下降，你会发现过一会儿它里边又接通了，自动的接通，这盏灯它还会亮起来。你看一看，我用手扇一扇，嗯，哎，还真是温度下来了、啊、它又继续加热。所以它这个温度传感器是最关键的那个东西，哎，用它来控制电路、使得锅内的温度始终处在我们所需要的那个范围内啊。其实自动烹饪锅的另一个秘密在于，林志鹏做菜时放食材的顺序十分讲究。他在放食材时先放葱油等塑料配料，而后放上肉丝，再在肉丝上放上青菜。当整个过程加温时，锅里就会呈现了从底到上的梯形温度分布。通过实验证明，葱花会糊的温度是160度，而此时肉丝的温度是110到130之间，青菜保持在90到100度，这个时候是做好这道菜的最佳温度。而一旦锅底测温达到了葱花变糊的最高温度，电磁加热就会把火力立即自动降下来，然后再慢慢升上来，感应到超过临界点了又立刻降下来，这样反复几次，菜就会炒熟，葱香味也出来了，肉丝也熟了，青菜也清脆可口，更不会糊锅。那你觉得咱们后边做一个什么菜好？这个来一个猪蹄儿吧，来一个猪蹄儿吧。我喜欢吃猪蹄儿。对，腐乳猪蹄是我国八大菜系之一，鲁菜的传统名菜，一般在经过几十分钟的加工制作后，标准的口味是软滑香糯，咸中带甜。在许多人眼中，它既爽口又解馋，而且营养丰富，深受大众的喜爱。那么用这锅做出的腐乳猪蹄味道如何呢？把一定量的水呢，哦，这是1000毫升的，对对对，倒到锅里，必须是定量的水。对啊，对对对，包括这些个我们放到的这些材料、对对，料都是定量的。对对对，哎，对，盖好锅盖儿啊。从颜色上看，汤汁浓厚，味道十足。在经过记者尝试后，真正达到了软滑香糯、咸中带甜，甚至可以与专业厨师水平相媲美。那么，这个效果林志鹏是如何做到的呢？原来，林志鹏专门在他的锅上设计了自动收汁功能。收汁是中国烹饪技术中非常重要的一个环节。熟悉烹饪的人都知道，在做肉菜时，要想味道好，就要让味道入到肉菜里面，俗称入味儿。其实这个入味儿是指在做菜过程汤汁的味道，所以收汁的好坏在一定程度上决定了一个菜的成败。林志鹏采取的自动收汁的方法，简单的说就是利用自动测温系统，通过水分不断减少，加温时间不断缩短，来判定收汁是否成功。也就是说，假如在锅里加入2000毫升的水，用一定火力加热，食材的营养精华被蒸发出来，
锅底温度达到130到160摄氏度，这时如果继续加热，有可能就会糊锅。此时停止加热一段时间，而后再次加热。由于水分越来越少，变干的速度或者说锅底温度升高的速度就越来越快。当测量到温度上升速度达到一定程度时，就可以判断锅内汤汁浓度已经成熟，证明收汁结束。这时我们打开锅盖，用铲子把锅内的原料充分搅拌一下，原料就会与黏黏糊糊的包含营养精华和调料的汤汁很好的融合到一起，使其做出来的菜色香味俱佳。我们来到了家住北京海淀的一个居民家庭里，这个家庭平时只有老两口带着小孙女居住。家中的女主人平时在家时做做饭，但是一旦外出或者离京回老家，剩下的男老伴由于不会做饭，吃饭就成了问题，往往是简单凑合就过去了。它这个锅呢可以炒300多种菜啊，简直是拿到这边让咱们这儿来试一试好不好？真的吗？真的能炒那么多菜啊？不是是啊，那平常来看一眼。看到我们带了可以自动炒菜的烹饪锅，老两口将信将疑。为了试试这个林志鹏带来的锅是否真的像他说的那么神奇，他们决定让他做一个红烧鸡翅试一试。按一下开关，使劲，使劲，使劲。好，来看一下鸡。哇，小美也会做菜了。还会的呀。哎，这么方便。嗯。那你这个锅就不用翻炒了，是不是？也不用翻炒了。啊，就直接下里头。什么都用不用管了，你按下按键，然后你就怎么试就行了。像这样呢做出来鸡，你觉得会不会达到你想象的这个味儿？嗯，我有点猴。为什么呀？没见了过，还有这样简单的事？那可以随时开盖吗？随时开盖没问题啊。那可你看它已经好了。现在就是说你看没有，它在收汁儿。对，这时候的道理是什么呢？你要觉得行就随时可以就结束了。你闻一下是不是香的，这个味儿怎么样？啊，真香。嗯，我们来一块，来一块一个啊。他就是那样行吧。没干过活，没干活，着急了吗？嗯，马上啊！为了能让你吃，我们辣椒都没加。先让叔叔来一块。就是。尝一块呗。这个。看看啊。嗯，好。啊。怎么样？怎么样，老伴儿？过来过来过来，我问问你，这宝贝儿怎么样？不油腻，入口即化的感觉。在尝了用自动烹饪锅做出的鸡翅后，老两口都赞不绝口，甚至连小孙女儿也接连不断地往嘴里塞。这个自动烹饪锅的神奇功能让老两口来了兴趣。这时没想到老两口提出了另外一个想法，那就是用这个锅煮饺子试试，因为他们听说这个锅不会一锅。那么事实真的是这样吗？林志鹏发明的自动烹饪锅不但可以自动炒菜，而且可以自动收汁，做出的各种菜肴色香味俱全。那么用这个锅来煮饺子效果如何呢？请继续收看外发明寻锅记。您那个煮饺子的话一般情况下比较担心什么？那就沸嘛，老往外沸，跑出来了水，一开锅一要一不留神就跑出来了。在整个煮饺子过程中，我们发现这个锅确实没有一锅的现象，这让我们都很好奇。按这开了，这就好了。哎，好了是吧？
你看看，你看看，对、啊，真的好了哟。捞出来，看看，煮的真好。你看，来来来来，没烂没粘吧？嗯，对。哎呦，真好，这省多少事，你、嗯、说，爱吃饺子，爱吃饺子。嗯，就是没有。那您，阿姨啊，您先尝一下，看看这个火候怎么样。我尝尝怎么样？嗯嗯。皮儿怎么样？嗯，煮得很到位。火大吗？挺好。不大不大。没你着急了，你着急了。有点热。馅儿熟了吗？嗯，熟了熟了，你看一下嘛。馅儿都熟了是吧？挺好。没想到这口锅还有一个绝活，就是煮面条煮饺子的时候不会溢锅。那我觉得其实煮面条煮饺子人一不留神都容易溢锅，我觉得这口锅能做到这一点太不容易了，他怎么做到的？我在这儿做了这么一个小的道具，我们来看一看。嗯，这个灯亮了表示就在加热，哦，如果灯一灭就表示不再加热了，停止加热。对，我们这个电路处在这样一个状态，我们给灯安好，这个电路就在加热。嗯，那么现在如果说里边是水在沸腾，有一些水蒸气也没关系，就是还是100度的一个温度。对，就一直加热。对、哦、但是如果说里边出现了泡泡，就是要溢锅。哦，这个泡泡呢，它会把中间的中心电极跟锅盖给连起来。哦，对对对，水是电的导体。对、嗯嗯、那么我们看一看，假设这有水，把这两个电极连起来，哎，这个自动控制装置就停止加热了。也就是说泡泡鼓起来连通了上下电极之后，这个就停止加热了。对，但是如果说没有泡泡呢，它又继续加热。哦，我们煮饺子的时候你知道，如果泡泡上来你要打开锅盖，有时候还要兑上一些水。嗯，是不是它这个呢就可以自动控制它。嗯，你泡泡要上来我就停止加热。嗯，你泡泡下去了我继续加热，给你的饺子就能够煮熟。那这个自动烹饪锅既能做这个家常小炒，又能做一些高难度的菜，而且煮饺子煮面条还不会溢锅，哎呀，说起来真的是太好了。当然这都是门外汉在用哈，像我这样不太会做饭的人觉得很好用。我觉得检验它的时候呢，关键是要看厨师们，那些家庭主妇会做饭的人用的时候会不会说好呢。我们去看一下。据林志鹏说，他发明的这个锅可以做出300多道菜，里面的每一道菜都是按照顶级名厨做菜的工艺程序设定的，所以他做的菜应该不次于专业厨师和精通烹饪的家庭主妇做的菜。那么真的会是这么回事吗？于是我们专门请来厨艺较高的家庭主妇、专业厨师与自动烹饪锅来一场厨艺大比拼，来看看到底谁高谁低。我们的规则是家庭主妇、专业厨师和自动烹饪锅分别做酱焖排骨、干烧鱼、宫爆鸡丁三道不同风格的菜，请曾经的北京长城饭店顶级名厨李衍担任主评委，同时随机请普通消费者来参与评价。到底这三方从色香味三个方面来看，哪个水平更高？首先做的是酱焖排骨，一号是自动烹饪锅，二号是专业厨师姚师傅，三号是家庭主妇王芳。咱们做这菜是酱焖排骨，对对对，是吧？嗯，属于菜系里边属于什么菜系？那个北京的北京菜，对，北京菜，对，或者说是北方菜，对，北方菜。它的风味是一个什么样的风味呢？它的口味就是姜香浓郁，嗯嗯嗯，口感比较那个清香。是吧？嗯啊，你是不是也是以前经常做？啊，经常做，是吧？对对对，也算是你的拿手菜。啊啊！作为专业厨师，二号姚师傅做这道菜很有心得。一番准备后，他开始了。我们再来看看一号使用自动烹饪锅的林志鹏。比起说起来头头是道的姚师傅，看到把所有配料食材都一股脑同时倒进锅里的林志鹏，说实话我们也暗暗为他担心。好，我都做好了。不过到底怎么样还要等结果出来
才能看出来。那么我们选择的王芳女士对于做这个酱焖排骨有没有信心呢？有啊，也有把握。40分钟后，林志鹏和王芳做的一号和三号酱焖排骨出锅了。那么我们的评委评价如何呢？一号的做的不错，颜色比较好，味道也比较好，酱香浓郁，但是它有一点缺点，就是偏甜。另外这酱香排骨呢，甜味不要这么重。三号的呢，这个也是酱香浓郁，咸味呢也适中，味道也比较好。但是它呢颜色偏浅，应该这个菜呢是枣红色，枣红色酱焖嘛，对，它的亮度呢不如这个一号的亮度，这个颜色漂亮。二号也是酱香也是比较浓郁，味道还可以。但是呢它跟这个一号比呢，它的颜色又偏重。一号的颜色最好，另外呢它口味偏咸，偏咸了，重了啊，是吧？口味重。一般的话，比这个再淡一点就好了。7.5分吧。三号是8.5，一号呢8分。口味偏重的话，喜欢二号。我的口味比较重。三号感觉这个肉质老一点，没有那么嫩。然后一号味道不错，但是确实是有点甜了。然后二号感觉那肉质比较嫩一点，然后吃起来口感也好，然后味道也可以。没想到总体评价几个不相上下，王芳做的三号酱焖排骨在味道上略胜一筹。那么接下来要做的干烧鱼到底谁会更好一些呢？三个人几乎同时把干烧鱼做好，那么怎样的效果才会得到专家的认可呢？基本的标准是汤汁收的浓，比较亮，颜色好，另外它是咸中呢偏微甜，也是有一些个酱味，因为它是郫县豆瓣辣酱做的嘛，应该有这样，那个鱼肉呢应该是比较嫩的。鲜嫩的，不应该做老。知道了干烧鱼的评判标准，大家也尝过了三种不同的味道，那么到底谁会得到最高分呢？一号呢，就是味道不错，汤汁收的也比较浓，颜色也比较好，从那火候上说掌握的是不错的。二号基本上和一号呢，差不多。但是就是二号的鱼比这一号的要好一点，它好像是炸过，一号的这个没有炸过。这两个要说评分的话，都8.5分，是吧？基本上不相上下的啊。稍微什么一点的呢，就是差一点的是三号，三号从颜色上收汁上呢，汁收的不够浓亮啊，另外颜色呢偏深，味道还可以。味道可以，三号也就是，要评分的话是8分吧，那两个是8.5分，好吃不好看，好吃不好看。刚才这个鱼吧，同着尝还是觉得一号比较好，就觉得特别鲜，二号呢也是一样，然后呢那个味道一吃起来，吃一口想吃第二口，非常好。你呢？因为我觉得吧，一号和二号差不多，因为二号吧，因为我个人口味吧，我不怎么爱吃辣，所以我比较喜欢一号。
哦。然后三号的颜色好像比那个前两位要稍逊一点。味儿呢？味道还可以。是吧？对对。这一次，一号自动烹饪锅和二号姚师傅做的不分上下。三号王芳颜色稍差，前两道菜的比试各有高低。那么最后一道大家熟悉的宫保鸡丁能分出最终胜负吗？三个人的宫保鸡丁也几乎是同时做好的，那么这个菜评委会怎样评价呢？这三个做的都不错，味道都不错，嗯，都说得过去。从颜色上看呢，一号的颜色要好一些啊，一号的颜色要好一些啊，二号的颜色也行，也不错。三号的颜色呢，就是偏深，偏深，因为讲色香味嘛，那个色上呢，三号的稍微差一点。这是怎么造成的？酱油放的比较多，或者醋的颜色比较深，有的时候就这个颜色。哦，酱油比较多。哦，这是从颜色上看啊。对对对。啊，从这个味道。味道上都、啊、还可以，说得过去。就是您刚才说的那几个。从火候上吧，这三个差不多。啊、哦，十分算的都是八分。哎。哦。这个75分吧，这个三号。哦、就是输在颜色上。颜色上了啊。从我个人口味讲，我是喜欢一号，啊，一号那个颜色啊、味道都不错，都不错，我是喜欢一号，是吧？您呢？我也是觉得这个一号，不管是从颜色还是口味，感觉更好一些。通过几轮测试，我们发现自动烹饪锅做出的各种菜肴，与专业厨师和擅长厨艺的家庭主妇不但差异不大，甚至某些方面还略胜一筹。林志鹏发明的自动烹饪锅创新大胆，设计巧妙，他把中国繁琐复杂的烹饪技术通过各种科学手段完美的在一口简单的锅里得以实现，不用任何翻炒就可以制作出各种美味佳肴。首先，他在锅底和侧壁设计了精确的测温系统，当把辅料及各种食材按照顺序放到锅里后，开启炒菜功能，此时开始加温，这时在锅内形成梯形温度分布。由于不需要人工翻炒，锅底辅料和上面的食材温度相差较大，很容易造成糊锅。这时测温系统可以在瞬间做出调节各种火力的快速反应，这样既可以保证各种食材得到充分的加温，又可以保证不糊锅。除此之外，林志鹏设计的自动烹饪锅还具有自动收汁功能，它的原理就是通过不断的加温，锅中的水分不断被烘干，测温系统对锅底最高温度及时进行反应，不断调节火力，随着水分的逐渐减少，锅中温度升到最高温的时间越来越快，当测量到温度上升速度达到一定程度时，就可以判断锅内汤汁浓度已经达到一定程度，证明收汁结束，从而停止加热。通过这种方式，可以把食材中的营养精华和调料味道充分烹饪出来，使之做出的菜肴香嫩可口，达到色香味俱全。另外，针对煮粥、煮面条、煮饺子容易一锅扑锅等问题，林志鹏还设计了防溢系统，在锅盖顶端设计了一个电极棒，当沸腾上来的气泡接触到电极棒时，瞬间就与锅底的电极连通，信号传导到控制器控制火力调节，实现防溢。由于锅盖上的电极棒设计为悬空方式，这样就防止了附着在电极棒上水汽或者溢上来的米粒粘连，形成误报信号现象的发生，从而避免了煮饭不熟的情况。林志鹏的这几项设计使繁琐复杂的中国烹饪大大得到了简化，而且可以制作出模拟名厨的几百种特色佳肴，从而解决了普通人做饭难、油烟污染等难题。这个锅它好在什么呢？收汁收的相当好，而且呢汤汁比较浓，比较亮，这是我感觉第一点。
第二点呢，就是它这个火候上掌握比较精准。另外呢，就是说这个锅它标准化、程序化、简单化。一般的你甭管是会做饭还是不会做饭的人，尤其是咱们家庭的一些主妇去做饭，完全可以操作，甚至这水平呢能达到这个专业的水平。林志鹏发明的这口锅呀，可以说使用起来简单方便，而且做出来的菜肴呢，不比专业厨师做出来的那些菜肴差。应该说，从今天开始，不太会做饭的那些朋友有了一个非常好的选择。那接下来我们要介绍的这个东西呢，是帮助我们做米饭的，能够让米饭蒸得更加香甜可口。您可能要说了，蒸米饭或者是做米饭不是非常简单吗？放到高压锅里一蒸，或者是放到电饭煲里一煲就可以了。那么接下来这个食器怎么样能让我们的米饭更加香甜呢？去了解一下。发明人黄斌，发明项目压力 IH 智能煲。黄斌现在是一家企业的工程师，自小从南方长大的他，来到都市以后最怀念的是他小时候妈妈用柴火灶台做的香喷喷的米饭。在工作以后，他平时也用高压锅和电饭锅自己做米饭吃，却怎么也做不出用柴火蒸出来的米饭味道。于是他就想，能不能做一个既不用柴火烧又简单方便，而且米饭香味十足的锅呢？说干就干，黄斌首先想到的是柴火做出的米饭香甜的秘密在哪里。于是他自己搭了灶台，用柴火做起了米饭。小时候在家里面吃的那个米饭，都是家里面父母和爷爷奶奶他们用这种，以前小时候都是用这种灶台给家里面人煮饭的。我们看一下，它这里两个炉子，这个上面这个炉子呢就是放柴火的，这个下面这个呢就是那个柴火烧完了之后，它自己会从这个缝里面掉到这个下面，就是储灰的，这个上面放茶的时候啊，你看一下这个锅底啊，就是茶火放到这个中间的时候，它个火苗一直往上扬，那整个锅子的这个底部放到灶台里面这个底部的话都会受热，那么就是这个灶的这个这个锅的这个受热的面积就会很大，这样子的话就保证这个米饭能够这一个很比较均匀的一个温度下面去做一个米饭的一个烹饪的一个过程。你现在的这个米是多少米啊？大概是够家里面5个人吃饭的这个米量。你放多少水？你怎么来？就是现在是盖过手指头啊，你看这个盖过这个手指头这个水的这个量。以前我们父母都是这样教我们的，是吧？对。经过多次实践，黄斌总结了用柴火做米饭的规律。首先，米水搭配要合适，刚开始多添加柴火，保证火力旺盛，实现米饭快速受热，达到沸腾。当看到锅盖边缘开始大量冒蒸汽，说明锅内的米水开始沸腾。此时保持大火加热，实现米水的充分沸腾和受热。当锅盖边缘的蒸汽开始变小后，说明此时锅内的水分已经被米饭吸收完。此时需要减少柴火，最好退掉柴火，用灶台内的余热实现焖饭。焖饭10分钟左右，已经闻到了米饭香气，米饭烹饪完成。我们看一下啊，香还是蛮香的吧？香是蛮香的我觉得还是这个柴火做的比较香。你看一下这个边上，这边这个已经烧黄了。然后就把这个底下那一层的话给烧糊了。在尝过之后，我们发现柴火做出的米饭虽然香甜可口，但是也存在着难以克服的问题。比如由于灶底的柴火摆放不均匀，造成加温不均匀，所以有的米饭蒸得非常好，有的就黏糊糊的，有的就糊锅。
而且在做饭时必须随时注意火力的大小，一旦经验不足或者分心，就会让蒸出的米饭不堪入目。也就是说，柴火做出的米饭由于加热不均匀，造成一锅里的米饭会出现好吃、干硬、偏软等几种米饭。那么普通电饭锅是否可以加热均匀呢？它做出来的米饭怎么样呢？为此我们专门找了一个普通电饭锅来煮一锅米饭试试。现在这个时间到了是吧？啊，对，米饭已经煮熟了。我尝一尝。嗯。有的米粒没有煮熟，哦、有的是煮的已经是挺烂的了。嗯。我来尝尝这个。这份加上的更多，嚯、哦！你看这个小白点儿，是吧？嗯，这说明里边的米粒儿就没有煮的特别熟，啊，对对，是吧？这个也是，哦，这个也是，是吧？这个更明显了啊！你看这一块，这块，这块，这块。都属于加上饭哈。在尝试后，我们发现普通电饭锅蒸出的米饭虽然看起来大致一样，但是中间部位的米饭偏软，两边的偏硬，甚至有的米粒没有煮熟，味道也一般，这是怎么一回事呢？普通的电饭煲它的加热是采用底盘加热。哦，我们把这个锅装米的锅拿出来以后，你会看到底下有一个铝盘，对，这个铝盘里边呢盘着电炉丝，嗯，加热的时候呢，有电炉丝的地方温度高，没有电炉丝的地方温度低，所以这种加热呢，它会造成这样的情况，一个就是加热不均，就底面来讲，它有些地方温度高，有些温度低，哦，上下来讲呢是下边温度高，上边温度低。这样就会影响米饭做出来的质量。所以这种锅它就是底下也有加热，侧面也有加热，它就是整个里面的这个加热是很均匀的。对、嗯、首先我们说它这个锅不是采用电炉丝的这种加热方式了。对，它采用的加热方式跟我们的电磁炉是一样的原理、哦、它是靠电磁波在锅体上产生热。嗯，这样的话我就可以让这个线圈不但在锅的下边铺设，在整个锅的侧面都铺设。嗯，所以加热的时候呢，锅底受热，侧壁也受热，整个里边受热就比较均匀了。为了解决这一难题，黄斌查阅了很多资料，偶尔他发现了在古书中记载，唐代宫廷米饭做法非常讲究，做出的米饭被传颂至今。用这种方法做出的米饭到底怎么样呢？用柴火做出的米饭和用电饭煲做出的米饭都各有弊端。那么古代宫廷又是怎么来做米饭？黄斌研究新的电饭煲会从中得到怎样的启示？智能电饭煲做出的米饭是什么味道呢？请继续收看《外发明寻锅记》。首先需要把米浸泡20分钟，接下来与传统用柴火做饭不同，这种做法需要使用木炭。把烧好的木炭先均匀摆放到炉灶中，可以做到最大程度均匀加热。而后当米饭开始沸腾后，摆放上重石，这样使锅内具有了一定压力。当锅盖边缘的蒸汽开始变少时，说明此时锅内的水分已经被米饭吸收完，
此时需要减少炭火，并逐步退掉炭火，用灶台内的余热实现焖饭。十分钟后，香喷喷的米饭出锅了。要不先放这里，我们打开看一下啊。看一看啊，费了那么多功夫，哇，很香吧？这边上肯定是没有这个什么啊，对对对对对，那个、对对对对，才刚才那种啊，对。米粒很完整。我们看到刚出锅的米饭晶莹剔透，没有偏软和干硬甚至糊锅夹生现象，尝起来香甜可口。黄斌介绍，这个木炭均匀分布，可以让每部分米饭均匀加热，而压上青石就是锅内保持一定的压力，让米饭充分吸收水分，这样就是米饭蒸煮充分，营养物质损失较少，因此香甜可口。借鉴了宫廷做饭的原理，黄斌发明的思路出来了。首先他想办法改变普通电饭锅底部平板加热传导不均匀的方法，改为锅体整体加热。具体的方法就是把整个内部锅体都用线圈缠绕，当电磁加热后整个锅体同时加热，而不是底部传导加热，这样就保证了加热均匀问题，使米饭甚至每一粒米在沸腾中充分加热，避免了出现有的偏软有的干硬甚至夹生的问题。同时为了使米在蒸煮过程中水分充足吸收，米粒的香甜味道得以充分激发，在锅的上部分也设计了增压装置。而为了避免发生普通压力锅压力过大带来的高压危险，里面设计了几层保护装置，从而使它安全性得到充分保障。那么这个黄斌发明的压力智能包做出的米饭到底怎么样呢？我们决定用它做米饭，先尝试一下。这已经好了啊。对对对，那咱们好，我们打开看一下。打开看一看哈、是否退出工作，已退出工作状态。嗯，看一下这个侧面已经没了，不像以前的那个香味了，香味出来，对，香味很浓，对，然后你看这个整个表面都非常真人的、而且从这个色泽上还确实是一个粒儿一个粒儿的啊，对，是吧，很白啊，很白，而且很饱满，每一粒米饭我觉得这个颜色特别透明，感觉啊，对对对，是吧，晶莹剔透，确实是。而且你看这个米饭也没有烂掉的那一种，就是不烂，就是一颗一颗很完整的，油亮亮的哈。啊，对。怎么样？这口感确实是能够明显的感觉，吃起来是比较饱满的。嗯，对。那、这个加一下，加一下啊，可以看一看。啊，这是我们之前做的，之前做的，看一下。是是是。这个上面就有那种白色的点点，就代表吸取。感觉散了，你看见了吗、啊？是吧？你看你这个你怎么捏，你感觉它，它每一颗。对，因为它米饭更加有弹性，所以很难把它捏的、啊、捏的扁。确实是，这里这本身已经碎了，看吗？啊，对。我们看到。用黄斌发明的压力 IH 智能包做出的米饭，米粒饱满晶莹剔透，尝起来确实香甜可口，而且松软有度，让人食欲大增。哎呀，看着这个米饭做出来真的是看着都香喷喷的，很想吃一口哈。那冯老师，我想问问，其实也有人会用高压锅来蒸饭，因为它快嘛，高压锅这个效率比较高。那高压锅蒸出的米饭跟这种智能包包出的米饭有什么不一样呢？我们想一想，高压锅是怎么加热的？嗯，那么高压锅也是下部用火去加热。对。所以这就遇到一个受热不均的问题。嗯。我们使用高压锅呢，主要是看到它的节能快捷。对。但是它在煮米饭的时候，还是下边加热，
这样就造成了上下受热不均，上下的米吸水不均。如果说受热均匀，吸水是都一样，这样米饭的那种香甜味儿才能出来。哦，就是还是那个要受热均匀，这个米饭蒸出来才香喷喷的。对啊，那这样我们来看看这个智能包哈，到了普通人家，这是大家用的这个情况怎么样？黄女士是广东人，自小就喜欢吃米饭，几十年下来，各种做米饭的方式她都用过。那么她最爱吃哪种方式做出的米饭呢？我自己觉得用柴火煮饭好吃。虽然怀念柴火做的米饭，但是到了城市，也随着大家用起了电饭锅蒸煮米饭。那么她对黄冰带来的压力智能包感觉怎么样？是否会相信它能比普通电饭锅做得好呢？不可能，这个的味道和那个电饭煲差不多。说不如是，虽然黄女士对黄冰的发明还持怀疑态度，但是她同意用自己的电饭锅和黄冰的压力智能包比试一番。像我们选择这个功能，你看在中央滑动 对，你看我们选择了超挂煮的功能，超饭。那这个时候按一下开始，螃蟹就开始煮米饭了。这个时候大约25分钟的样子，我们这个米饭就可以煮熟。这么快。20分钟后，两锅米饭都熟了。那么黄女士的反应如何呢？粒粒的好亮。香，有饭味，有香味，香气出来了。是吧？是。那您尝一下。好吃。好吃。爽，好，有香味。甜不甜？甜。甜是吗？甜。那您觉得和您以前用的柴火弄的，它和那个比的话，怎么样？一样。现在想起一样。现在用您这个包做出来米饭，满意吗？您觉得？一般呢，不算很满意，因为这个饭，不算这，比那个饭没有这么亮，那个饭亮一点。这已经端过来了啊。对，水量呢，放的水量一样的。这个是爽口些。爽口。爽口些。这个有点黏的。这个胃口好一点，这个香一点。这个哈。散沙一点，直接凉一点，就是这个香。其实我看，我其实也是偏这碗米饭的这个口感。它一个来说，这个相比这一碗来说，我觉得这个米粒清晰一点。对。米粒是一粒一粒的，非常的明显。然后吃起来的话，它比较有嚼头。由黄冰发明的智能压力包借鉴了中国古代宫廷烹饪工艺，并在此基础上结合普通电饭锅和高压锅的特点，创造性的改平板加热为整体内锅加热方式，这就使得米饭在蒸煮过程中每个部分都得到充足的加热。同时在锅盖上部还设计了具有多层保护功能的压力装置，这就使得米饭吸水性大为加强。通过这两种方式的改造，用压力智能包做出的米饭，在减少营养损耗的同时，达到松软有度、香甜可口，米粒晶莹剔透，为喜食米饭的众多人群提供了更为精致的生活享受。这种压力锅呢，是以这个环绕型的，这个加热，它能够充分的体验那个，历史上头。我们所说的那个要浸、沸、压、搅和焖这五种方式，让这个米呢尽量的在这个火和水的过程中呢充分的吃水、受热，直至到它的那个成熟。所以这种先进的方式，就把古老的那种传统的这种做法啊，
就智能。其实我觉得做饭还是有乐趣的，有这样的家伙事儿呢是如虎添翼，如果没有的话呢，其实有时间哈，大家学学做饭还是挺有乐趣的。好了，以上就是我们今天我爱发明的节目内容。如果您想了解我们的这个节目的信息呢，欢迎参与我们这个声讯通道的这个服务，发送字母 T 到10669999，欢迎跟我们的栏目提出您的意见和建议，还有您有什么好的发明和创意也可以和我们的栏目取得互动。感谢您收看今天的《我爱发明》，欢迎继续关注科教频道的其他内容。他拥有强健有力的双臂，长达10米的尾巴，他喷射出的水流可以带你飞向10米的高空，让你在空中尽情的飞行和盘旋。他是水中勇士，空中飞人。欲知其中奥秘，敬请收看《我爱发明》，奔流于。